將進酒，李白。君不見，黃河之水天上來，奔流到海不復回。君不見，高堂明鏡悲白髮，照如青絲暮成雪。人生得意須盡歡，莫使金樽空對月。天生我材必有用，千金散盡還復來。烹羊宰牛且為樂，會須一飲300杯。岑夫子，但憂生，將進酒，杯莫停。與君歌一曲，請君為我傾耳聽。鐘鼓讚玉不足貴，但願長醉不願醒。古來聖賢皆寂寞，唯有飲者留其名。陳王昔時宴平樂，斗酒10千恣歡謔。主人何為言少錢，徑須沽取對君酌。五花馬，千金裘，夫兒將出換美酒。與爾同銷萬古愁。